How does 8 a.m. sound? How does 8 a.m. sound? OK， 那我们实际口语的发音是 How does 8 a.m. sound? How does 8 a.m. sound? 那这里我们连在一起就有蛮多的变化。我们来看一下国际音标，代表我们这个口语发音，国际音标可以写出来我们实际的发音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就是 sound 后面这个 d 会不见，因为在这个字尾的地方，或者在整个句子的尾巴就没有出来，不是 sound， 是 sound。OK，am， 其实 a 我们可以写成这是 ay 的发音，就 am， 那个小 y 也会连音过去这个 m。OK， 所以如果说我们把 am 写出来是 ayem， 你会有一个 ayem 的念法 am， 所以我们的音标是 am， 这个小 j 就是连音过去 am。OK， 所以 am、pm 都一样，都会这样子。那 8后面有这个小 t。会连音过去就有一个闪音出现了 ，so 8 a.m. OK， 所以这个你要练习一下7 a.m. 8 a.m. 9 a.m. 10 a.m. 11 a.m. 12 a.m. OK， 所以这个小 t 要注意闪音8 a.m. 如果我们没有后面的8 a.m. 我们就是念 8， 它会没有发出来的 t， 它变成断音。OK， 所以这个 s 也会连音过去。它是一个 z 的发音，就 z， 这边就有一个 z a.m. sound z a.m. sound。How does 8 a.m. sound? How does 8 a.m. sound?